再蒸到都没疼噻。哎呀，有儿这个路哎，啊？就这。啊，不然轻个点儿。酸是这种，不是酸，是这种。哎呀，二哥，你咋子吃得鸡的？这，罗，哎呀，先吃哈看，你看好黄嘎。我觉得还是这种小的那个换些。哎。嘎，戴雪这几天不是一直咳吗？我就说跟他都跟他熬点儿枇杷酱。这小姐姐就挨着她女儿家安逸，俺女儿在上班了。他不是在上班了。啊，二天你的女儿出来，你也是就挨着来，就跟我妈一样是那哈儿我一出去，我在成都去，我妈有马上就是成都来，那时候我还是在成都去了，大家来挨着我，女儿都是那样子的个，娃儿喝等啦，哎管他的，哦，二天我小妈我要是熟着了。这还你要死了啊！这还那是他还不认得是不是啥子哎，我还是觉得这种小的都安逸，还是要讨大的哈儿的肉多些，那个好补。哎呀，这丢下来应该有皮吧？哎呦！你不是回去拿一个吧？那我拿去，那得直接走。哦，这个有点红，这个红了。都看。哎呦，把那个背在那儿取啊啦，那熬出来那都没得那种渣渣的，哎，我就把车车拿来给你磕个车车头。哦，这是对的好。对的，妹妹，小马，阿姨，来嘛。嘴巴臭，喝到那就是皮儿炯，皮儿炯嘎。是不得行。打电话嘎，这哈儿打电话干。妹妹，你是妹妹吗？妹妹，妹妹啊！这两个先喊哪个？先喊爸爸啊！先喊哪个？带的嘛，带新姨妈先喊那个婆婆。妈干了嘛？马上，你翻过来嘛！我在底下滚起走吧。哦，抱着舅舅来，然后抱着舅舅。马上，我把这个布啊来包哈你，没有。哦，不，哦，不。哎呀，哇，真多，那就熬起，这倒下去熬起，耶！看到整大一个哈儿熬出来，样的没好多点儿的，先把那水熬出来了，再加冰糖。熬出来水我就加冰糖，加这种老黄冰糖熬。我谈来凉水哈，我跟你说，我妹妹出牙板了，哎。那不拿来看，昨天晚上我发现他生牙齿了，他要吃东西了。我说姨们，我要吃东西了，小马要吃东西了。哦，这哈儿有水水就用大火熬，这儿的转那个，这儿有滴点起丝丝了就用小火熬。现在它饭冷下来，再放点那种密封装罐一头。哦，对，还要熬哈儿。看到那个都得付钱糖了。把它串起来。看我的枇杷膏冷呀了，枇杷膏来装个这个头，密封的，吃好多要好多。明年子我就拿来打成肉肉了，今年子的就讲究了。片儿就是肉的哈。啊，要啊。那炒的低头的，哪吃的？炒个来，时空冰也能弄下来，嘎。哎。